些会说话的网红猫与主人的无障碍交流。第一只大咪，大咪，我知道小咪被送走了，你很难过，你还爱我吗？爱你。你真的还爱我吗，大咪？第二只卢卡，你作为一只猫，你只会说人话，你都不会喵喵叫。哎呀，真好听，你再喵一声。第三只七墨，一二三四，象山达，老虎眉，胆道小。第四只卓卓，很多人说你是狗，狗，你不承认呢？真的不是吗？那你告诉大家是什么？第五只大圆子，你会说晚安吗？会小声说话。大圆子，哎，你怎么又这么大声啊？小点声，小点声。啊、我想看你变狗狗。喜欢就点个关注。